我们在一起快一年了，最开始的时候我觉得他是一个比较温和也很懂得包容的人，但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他变得特别的强势，一点小细节都要和我去计较。在一起之前我以为他的性格开朗只是对我，可是在一起之后我才感觉他对身边每一个异性都很好，他这样真的让我很难受。我虽然是喜欢有一点男友力的男生，但他的男友力却让我感到特别的吓人。他对我好的时候是真的很好，但是一强势起来又让我接受不了。我很想努力去改变他，可我越约束他他就越叛逆，变本加厉的和我对着干。我所做的明明是为我们这段感情好，为什么他就不能理解呢？有请这对情侣，有请。马先生27岁，来自山西，设计师，有请小马。王女士24岁，来自山西，教师，有请小王。欢迎两位啊，大男子主义是吧？对。看不出来啊。我刚开始也没看出来啊，就是在一块时间久了之后。这久是指多久啊？我们两个其实认识了时间长，有快两年了，但是其实在一起的时间也就7-8个月。开始你还说挺喜欢大男子主义啊。我所指的大男子主义就是现在女孩她都喜欢那种比较有男友力的男孩子，就是他这个大男子主义过于的强势。男友力是吧？对对对。你听过这词儿吗？就展现出一个啊男朋友应该有的力量感。哎，对对对。就这意思啊。你看现在女孩子谈恋爱，行，往下说。主要是就是刚开始的时候其实都挺好，他对我也挺好，现在的话时间长了的话，就是他变得特别的强势，就是过于大男子主义，感觉和他相处的时候我特别的累，不能忤逆他的任何一点。对，你能举点例子让我们？有，特别多。就是第一次的时候，我单位是5点钟下班，他约了我是5点半的时候在我们单位门口旁边那个超市里买点东西。走到超市的时候啊，我特意看了一下手表，是5:32，就因为我迟到了2分钟，他在超市门口那么多人然后就开始指责我。是那样吗？那不是那样。从你学校走到超市的满够能用多长时间？最多15分钟了吧。对啊，我都给你留出来那么多的时间，我都让你5:30到。不是，那你那么多的时间，那你在那干嘛呀？你和男同事们这样那样的。什么叫我和男同事们？你怎么总是爱扯这些有的没的事儿？我问一下，你们是准备干嘛呀？就是去超市买点去买东西啊。那你抽什么风啊？那他到了门口那就说，那我怎么了？就是我哪有男同事？不就2分钟而已吗？他生气的点是，他是怕我下了班之后在单位和其他男同事打打闹闹，说说笑笑。对，满工15分钟就能到，我已经给你留了，多留出来15分钟的时间。那我不可能5:01我开门就走，怎么可能？这事儿你还跟他解释吗？像这种情况，你应该翻身就走。翻身走的多了。还有一次的时候，就是说好了，我说这两天因为大家工作也忙，好久没见了，不然咱们抽一天，然后来我家吧，咱们一块儿包饺子。我觉得两个人谈恋爱嘛，一起包饺子、煮饺子、看电视，很幸福。然后，但是那天呢，他突然单位有点急事儿，他7:30给我发微信，他说我那个可能没法准时下班，要不然你先包吧。然后当时我就想着我。既然要等他，不管多晚我都要等他。结果他9:00啊，一进门就开始质问我，你为什么一个饺子都没有包啊？你为什么总要等我啊？为什么都是我在照顾你啊？你就不能做一点什么事儿吗？然后就特别的凶。你说好的包好的饺子呢？啊，对啊，我明明在微信当中我已经跟你说了，你就别等我了。你先包了吃，我就吃点凉的，吃点剩的也可以。可是我就是想和你。可是他一回去就在那开着电视，在那玩游戏，天天打游戏，游戏上边。只有一个女同事，其他都是男的。那这个世界上除了男人就是女人，那我又没有只和一个男孩玩。而且最重要的是，他最后没有就因为这个事吵完就结束了，他把那个饺子盆特别生气，拿起来全都摔了。我就怕他会打我，我就跟他提出分手。他第一反应不是来安慰我，而是去反锁门，他就是怕我走。你在这儿叨叨好人，你是怎么说的？动不动口头禅就是我凭什么，我凭什么，你有病啊？我为什么给你包饺子？一生气就这样，特别倔，根本不听我在说什么。不是因为我想和你一块儿，不是我。你看这话就话赶话，我就平时在我们两个相处的过程当中，我就很少有这样说话的机会。他说我强势，我还觉得他强势呢。啊，谢谢。